你们有谁打呼噜吗？建豪哥，谁？他。但有时候会这样。默契答题挑战，请参与第2轮公演合作秀的8位追光者上前进行挑战。Go！ 哎，默契。倪坤。接下来我说一下本轮的游戏规则，默契程度大考验。很简单，过一会儿我会问3道题，题面的答案呢都是 A、B 选项，然后我喊3、2、1之后，同时举起答案。接下来，请听题。第1题，什么样的合作搭档最让你感到抓狂 ？A 选项不回信息 ，B 选项超长语音。3、2、1，请回答。看来大家好像集体做小抄一样。因为我基本上发语音都是59、58、59。哦，那你也挺烦人的。谁这里最不爱回信息？我不愿意回信息。所以说这些 A 都是送给你的，是吧？姜潮经常发表情包，算吗？我挺烦的。那也挺烦人的。那不是得看什么？对，看什么？没有啊，主要我发我自己的表情包。他发他自己的表情包更烦人。哎呀，那这个干得漂亮。好，接下来啊，请听第2题，请问追光宿舍中室友的哪项行为最让你受不了 ？A、B 2个选项。A 选项打呼噜，B 选项话痨。3、2、话痨是什么？话太多，话太多。就是我。 3、2、1，请选择，请选择。我自个儿住，你自个儿住，应该有默契啊。没默契，这怎么都没默契。哎呀，还没默契啊！不许换了啊！好，这边默契程度依旧，也就是说，现在这3组的默契程度都很高。你们有谁打呼噜吗？都打。像打鸣儿一样的那种。哪位打得最狠？我打呼噜吗？没听到。我得把嘴贴着。建豪哥，谁？他。但有时候会这样。吓醒，你知道？对，自己吓醒，你知道？好，接下来请听第3题。在明天晚上的表演过程当中，你们是希望合作表演这个环节自己是先登场还是后登场 ？A 选项先登场，不许商量，尤其离得这么近的。当主持人聋了。A 选项先登场 ，B 选项后登场。3、2、1。我们组是真的有默契。我说句实话，这个游戏本身的意义是让我们选出一组最具有默契的人，但是我们现在选出了一组最没有默契的人。我的 CP 秀是跟傲月，其实1公之后我们大家都很开心，然后很嗨，就是整个情绪是在这么高的一个 level， 然后一听到2公，还是要保持这个状态，就是享受，然后大家的默契跟配合度跟一起往前闯是必须要的。